他还说，你现在这个时候，我告诉你，就是看男主人品的时候，你一定要记得住考验啊！韩叔，韩叔。 喝欢香憋酒了是会死人的。你我是明媒正娶的夫妻，却迟迟没有圆房。也是，我们没有游街，没有祭奠，也没有拜堂。我若有命回花园。 算我倒霉，许人让那天是我抢的亲，我不想你死。我韩叔对天起誓，此生定不负你，否则万箭穿心。 幸亏我来得及时啊！少君，刚才子睿匆匆忙忙找到我，说少城主有难，苏子英也过来拉我。幸亏我关键时刻寻得一盆凉水，凭着蛮力闯了进去，不然的话，不然怎样？ 有，我才反应过来，少君，给属下一个将功补过的机会吧。自从来到花园城，你知道这话你说了多少遍吗？白姬，啊？你想回玄虎城吗？不想啊。
刚才是我唐突了啊。这算什么事儿啊，刚才不又亲了两下摸了两下吗？怎么是让我对你负责？那你需不需要我对你负责？啊，不需要，压根儿没放在心上。我倒是还担心韩少君会不会心里有后遗症呢。我在说什么？放心，我一切都好，不会疑惑你后半生幸福的。我看看有没有伤到。等等，什么声音？我曾抱怨上苍让我身患心疾，是你盗取龙骨救治了我。若你生在玄虎城，我必定八抬大轿娶你，三书六礼，鸿雁为信，一生一世一双人，你我之间再没有别人。可在花园城，大概女子就是薄情吧。我的心意，你现在明白了吧？韩硕居然喜欢我，怪不得他说不愿我将他与楚楚凑到一块呢。哎呀，原来他喜欢上我了。他不能喜欢我呀，奇怪，为什么心里有一头小鹿在撞啊撞啊撞啊？少城主，到底发生了什么事？少城主与韩少君被锁在杂货间，还中了合欢香。合欢香？意外意外，这是我刚好去杂货间找东西，谁知道碰到了中了合欢香的韩少君。小人想的此事蹊跷，定与客栈小厮有关，想寻他前来问话，却怎么也找不着人了。小人猜想那小厮怕是行迹败露，畏罪潜逃了。你有什么证据证明这事是他干的？小人也只是猜测，若小厮是无辜的，为何他就心虚逃走了呢？此人肯定脱不了干系，但这样一来就不知道是谁在背后指使了。都是小人没用，抓不到小厮，问不出幕后之人，无法替三公主与韩少君分忧。小人愧对我家公子的嘱托。哎呀，哎，明明就明明就是那小厮一个人做的，有什么好查的？都怪那小厮，对吧？对的呢。少城主，这苏子音分明就是在狡辩，你为何不当场揭穿他呀？这留着他自然有我的用处。这替苏子音行事的小厮能够神不知鬼不觉的卷包跑路，说明什么？说明苏子音这个人行事周全，让人抓不到马脚。少君，您为何不一刀宰了那苏子音，任由他蛊惑陷害少城主？留着他自然有我的用意，他擅长颠倒黑白，杀他自然容易，怕的是落下口实，让裴恒借题发挥，在芊芊面前诋毁坑害我。那就让他坑我好了。苏子音做这么多事情无非是什么？无非就是想让我给楚楚让路。好，那我就成全他。苏子音针对芊芊能为什么？自然是为了少城主之位，有我在
谁也别想把他从那个位子上拉下来。唉，现在就是可怜裴恒还被蒙在鼓里，在他的心里，苏子英果然还是一个忠心可靠的人呢。到时候再将他伤害芊芊的行径戳破，然后送到裴恒面前，我看裴恒如何自处。属下一定暗中盯梢，不放过任何一个细节。甚好，所以咱们就一切照旧，配合为主，盯梢为辅，让苏子英察觉不到一丝异样。既然如此，少城主你就别生气了，为个苏子英，哎，不值得。不生气不生气，这再讨厌的角色啊，都是我自己写的，自己气自己不丢人。那你还一直捂着胸口呢？这我拍胸脯是为了让我这个小鹿不要再乱撞。少城主，二郡主请您过去切磋切磋棋艺。棋艺？二姐为何突然要约我下棋啊？记得我们年幼时总是下五子棋，我让你八步你也赢不了我。对，二姐从小就让着我，现在也是如此。你从小到大想要什么我都会让给你，让着让着你就成习惯了。那要是我把原本就该属于你的东西还给你，你还会要吗？原本属于我的？二姐心怀天下，那自然是比我更胜任少城主之位了。可我想要的不只是这个。二姐的意思是，今日你和韩少君被锁在杂货间，还中了合欢香。说到这事儿我就来气，都怪你。你们不是夫妻吗？要害你们何必如此行事？我看他真正想要锁的不是你吗？而且我怎么觉得这和那日三妹害我掉进陷阱，引韩少君救我有异曲同工之处呢？这连环计倒像是出自一人之手，该不会是上次我和韩少君没成，三妹又想叫人给我和韩少君下合欢香，只是这中间办差的小厮出了点差错，把三妹自己给锁了进去。不是，二姐，这件事情真的是有误会，你千万不要误会我，你不要怪我。我不怪你，我还得谢谢你。谢我？这一次，我不会再让着你。你不要韩叔，我要。你要这？我心悦于韩叔。我怎么舍不得了？没有，我只是如此就简单多了。这是好事啊，二姐本该就喜欢他的。三妹的意思是会成全我。二姐放心，都包在我身上。回到霍元城，我就想办法跟韩硕合离，把韩硕还给你。这韩硕还是以前的韩硕，我一点都没碰过。完毕。我赢了。少城主，
你怎么又捂着胸口了呢？小鹿呢？小鹿怎么不蹦跶呢？可是我看起来你不太开心呀。输了棋能开心吗？不就输了盘棋吗？怎么搞得像输了全世界一样？一会儿出发，一切小心，听我指挥。是。韩少君，不是小人逾越，是少城主不让小人下车。少城主也不让我下车。韩硕，你别弄！韩叔，韩叔，你干什么？这样，放我下去！从今以后，不准跟别的男人坐一辆马车。还说你把我放下去，把我跳下去了，我真的。韩叔，我根本就不喜欢你。你说什么？我说我根本就不喜欢你，你听见吗？我不信，你心里明明有我，你为什么不承认？哎，我说你能不能别这么自恋？我是谁？我陈芊芊，我见过的男子这么多，我对你就是新鲜感。你以为我离不开你了？撒谎！你看，你都不推开我，你就是嘴硬。蓝叶，反正我不能跟你在一起，否则很多事情都会乱套的。我都不在乎，你只要心里有我，就顾不上别人了。你就这么理解吧，反正我跟你就像花园城跟玄武城，我跟你不是一个世界的人，我也没有办法因为你放弃我的世界，我也没办法一直留在这儿。那是不是只要解决了花园和玄武的问题，你就跟我在一起？你永远都不会明白的。报！威猛山大捷！禀告城主，威猛山流寇尽数被少城主招安，少城主剿匪大捷。我就知道他能行。贺少城主大喜，贺城主大喜，贺花园城大喜。城主这次终于可以放心了。欧兄，我这人生地不熟的，以后还要靠你多照应。孟大哥说笑了，我不过是个下人。慢点啊，那个箱子一定要轻拿轻放，知道吗？哎，这院子可真大。孟过，哎，我们来帮个忙吧。好。哎，干嘛呢？我，哎，什么？少城主刚刚下令，从今以后书房重地多有机密，闲杂人等免进。哎，孟大哥，
这不是在威猛山寨，我们得讲点规矩。孟大哥，有什么事儿尽管找我，我领你去房间。多谢苏兄。见过公子。芊芊回府安顿下了，她一切可好？威猛山一行，你可有照顾好她？你这是做什么？小人谨记公子的叮嘱，尽心尽力的照料三公主，可韩硕却挑拨小人与三公主的关系，现在三公主怀疑小人身怀异心，不肯再信任小人。韩硕此人一贯如此，你起来吧。可韩硕他不仅截断小人与公子的信件，还在剿匪途中屡次置三公主于死地。什么？你再起来说。韩硕不仅出手讨好二郡主，还把三公主一人丢在客栈，导致她被孟国贼人擒获，暗害三公主失败后，韩硕还借着合欢香妄图轻薄三公主。竟有这种事！暗害三公主失败后，是三公主被韩硕迷了心智，才会对她一忍再忍。如果三公主让您将小人收回，那这个……你放心，我会说服她，让你继续留在她府中。芊芊少不经事，你要多辅助他。小人遵命。解落三秋叶，能开二月花。过江千尺浪，入竹万竿峡。我再读一遍。解落三秋叶，能开二月花。我到底要怎么拒绝韩硕他才会放弃啊？这种眼神遭不住啊。接下来我们读王维的山居秋暝。空山新雨后，天气晚来秋。明月松间照，清泉石上。裴思雪，你今天就站在这儿上课吧，这样我能听得更仔细一些。也好。非常时刻，出此下策，对不起了裴寒。哦，对了，裴思雪，我前两天备了两句诗，你要不要帮我听一下？好。平生难解相思情，身似浮影心如萍。这段时间在威猛山特别想念裴思雪。陈芊芊，你胡说什么呀？你明明都已经有韩硕了，你还想着裴思雪？你这是吃着碗里的看着锅里的，人家总比你饿着强，你能不能别一点点捣乱？裴思雪根本就不理你，我知道他不搭理我，我这不是上赶着吗？正后来时迟坐起，灯半昏时月半明。芊芊，你对的可是这两句？是，你怎么还给接上了呢？你忘了，这是你我儿时一起背的。芊芊学识浅薄，不懂这首诗的相思之意，表达的并非师生之情。多有唐突，思雪莫怪。芊芊不懂，我可以教他，但是我怎么觉得他是懂的？他不懂，他懂。你懂吗？你懂吗？哎呀，怎么到时间了？下课。芊芊，这暖的书不要了，命重要。拆东墙补西墙，不过这也不是长久之计，我还是得找先生们去讨论讨论，万一一个不小心，那不就走偏了。对，威猛山地处玄武城和花园城交接之处，山形险恶，历来匪患不绝，山上集结着一批武功高强，
凶猛过人的山匪，过往山队那是屡屡被劫，真是苦不堪言。其匪首梦过，黑熊般一身粗肉，嘎里嘎巴，铁牛似遍体顽皮，刀枪不入，杀人如麻，穷凶恶煞一般，让人闻风丧胆。可是咱们少城主足智多谋，胆识过人，丝毫不会怕他，当即唱出一出空城计，假装兵营空虚，诱使敌军深入。这孟过乃一介莽夫，哪懂什么兵法，果然中计，被韩少军和二郡主一举拿下。你们猜猜看，少城主抓住孟过之后该如何处置他？放了啊！没错，就是放了。为了让孟过心服口服，外带佩服，少城主将孟过是七擒七纵。哪七擒哪七纵，等我慢慢说来。空城计后又血战白银坑，火烧藤甲兵，直击孟过，舌战群儒，巧借威猛山，少城主孤身闯敌营。哇！就这样，少城主不动手指就将凶猛山匪孟获收服，纳入麾下。好，好，好，这不是少城主吗？少城主，这奖品太厉害了！少城主可不就动一根手指，山匪都是您跟韩少军辛苦抓的，他就只管放，凭什么功劳都让他独占了去？凭他是少城主。不好了，三公主，怎么了？你又给谁挖坑了？不是小人，是韩少君。韩少君要找裴子学的麻烦。啊，是不是因为宗学他们那首诗？没错，韩少君认定裴思学倾慕您，听说你们的婚约还没解除，便约他去西院斗个你死我活。我家公子一介儒墨书生，我怕。怪我，怪我！以前佩恩这么讨厌我，现在顶多也就是把我当朋友，我不能拖累他呀。韩少君将我约出来，却有一句话也不说。宗学堂乃清净之地，不议论男女之事。裴思雪，刚才你同芊芊对诗，是为何意？芊芊毕竟是有夫之妇，如此多有不妥吧。你是芊芊的夫君，原本应该是她最亲近的人，可你却不好好珍惜。从今以后，我会对芊芊表明心迹，让她知道何为良人，对你死心。佩恒，你为什么就是不明白？你跟芊芊没有可能。眼下芊芊被你迷惑，或许不可能，但未来很长，我会让芊芊回心转意的。别一口一个芊芊的叫那么亲切。芊芊，你这个贱人，竟敢觊觎我的妻子！多事的不要脸。裴思雪，我并非这个意思，但只要我活着，你跟芊芊就没有可能。我等得起，红颜已老，你总有人老之荒的那一天呐。我也并非这个意思。口出此言，骗得了哪个？变聪明了吗？我就是学来骗你的呀。你这贱人！你是贱人，你才是！你是贱人，你才是！你是！让台上这出戏停下，马上！不必了，我要说的已经跟少君说得很明白了，我相信少君也都听明白了。我最后问你一句，苏子英的底细你清不清楚？
他对芊芊有异心，屡次害她，这事你知不知道？苏子英是我一手栽培，倘若不知道他的底细，我也不会把他送到芊芊身边替他料理家事。少君，你觉得我是信你还是信苏子英？看来苏子英的所作所为真的是裴恒指使的。你为什么不说少君英明？少君，想想都不可能是裴思雪。裴思雪喜欢少城主，自然不会用苏子英之手屡次害他，害你还差不多。你不该聪明的时候倒挺聪明，不过这样也好，寻个机会捏着苏子英的短处，让裴恒看看他把什么样的人送到了芊芊身边，到时候我看裴恒如何自处。今天的戏谁安排的？真是太巧了，太不巧了。快点子睿，磨磨唧唧，我来了。裴恒呢？走了。走了？你说什么了？没什么。韩硕，我可真是高看你了，就这么大点事儿你还把裴恒叫出来搞鸿门宴啊？我就是请他过来喝喝茶。喝喝茶？你约裴恒来看这种戏，这不明摆着指桑骂槐的恐吓别人吗？不就读个情诗吗？还是我先开口的，你要说有错的话也是我有错在先啊，你能不能不要这么小题大做啊？你这杜甫。杜甫？对，杜甫，你就是杜甫，小家八子气，能不能大度点？我杜甫？你是我妻子，你当着我的面跟别的男人对情诗，我不能问问原因吗？为什么每次我跟裴恒起争执你都偏袒他，你就丝毫不在意我的心情吗？我与你夫妻缘尽，你趁早离开吧。与我腾地方啊。难道你也是这么想的？我这演的什么乱七八糟的呀，我懒得跟你解释，就这样吧。走人。这苦衷对谁讲？倒叫我又悲又恨又羞又恼，怒火满了腔。让我大度是吗？好，可以。白起，在。去裴思雪府上，送我的请帖，邀他过府一叙。啊？苏子英怎么在这儿？一定是苏子英跟少城主告的密，刚才我就看见他在下面鬼鬼祟祟，一副小人得志的样子。少君这是？自然是为了裴思雪的事向你赔罪。赔罪？我知错了，是我擅度。哎，其实也不能说是你的错，只是不应该迁怒人家裴恒，毕竟是我拉着。嗯，算了算了，咱喝完这杯酒，过去的事儿就翻篇了。嗯，翻篇了。哎，大当家的韩少卿。二当家的你这是？啊，韩少卿说今晚月下饮酒，请在下赴约。梦过他初到花园城，形单影只，独守空屋，所以请他共享良宵。行。英英，你这是？是韩少卿说今晚要月下饮酒，叫小人务必赴约。小人如何能和三公主、韩少卿平起平坐？小人愧不敢当。
我就说韩硕不能这么大度吧。这来都来了，那就照顾照顾大家，添个酒，加加菜什么的，辛苦你了。既然三公主这么说，那小人遵命了。吃个饭，没必要还找保镖跟管家吧？还有裴思学，也在路上。裴恒你也请了？韩硕，你什么意思啊？之前少城主所言，可字字刻在我心里啊。不是说好那事儿已经翻篇了吗？今日听了一出女子修夫的戏，戏中夫妻二人本来相濡以沫，琴瑟和鸣，就因为第三方对女方心生爱慕，才搞得满城皆知，家宅不宁，男子更是要被休夫。我认真反思过，是这个做丈夫的没有度量，不肯容人。花园城崇尚夫德，我打算入乡随俗，于是我便将孟过、苏子英、裴恒约来，向各位请教，如果是他们遇到了这样的事情，该如何自处？既然有这样的事儿，我就看不惯这种。给我闭嘴！你不说话，没人把你当哑巴，吓我一大跳。韩少君，您放心。我曾经确实对我们大当家的有过不轨之心，但是我哪比得过裴思学这青梅竹马，更比不过您这新婚燕尔，更比不过这莺莺燕燕的。孟大哥，你要是不会说成语，还是别说了。我大当家的平日对我确实是照顾有加，有什么误会的，各位还请多多包涵。我敬大家一杯。你呢？小人虽是裴思学的人，但如今已被转送于三公主，对三公主忠心不二。三公主属于谁，小人就认定谁。你这是在玩火，你知道吗？裴思学，休夫一事，你怎么看？甚好。裴恒这反应不符合剧情发展啊。甚好。裴思学是说这酒甚好。甚好。甚好啊。少城主，你就没什么想说的？我能不说吗？你觉得呢？有什么办法能快进，赶紧跳过这段剧情？韩硕啊，这个对我的心意我明白，只是很多事情这个道不清说不明呢，不能太走心，我这个人设不敢崩啊。你说是吧，裴恒啊？这个事情道不清，说不明，不能太当真。我要不……哎呀呀！哎，少城主喝醉了。没有。那今日咱们就暂且打住。来日再变个分明。嗯，来，哎呦，诸位慢吃慢喝啊，少城主送你回房，来，慢点。走吧，韩硕啊。大当家慢走。哼，越来越沉了。哎，没喝醉啊？喝多，我现在练出来了，这酒量比胆儿要大。对了，最近苏子英怎么样？
这个莹莹最近很奇怪，找机会来过书房几次，都被我和白起给拦出去了。那就找个由头，让他进去。我倒要看看，他又怎么害我。